无言独上西楼，远中国台湾盲人歌手张雨霞因在街头演唱邓丽君的歌曲《惟妙惟肖》，被网友上传到国外视频网站而广为人知。后来她来到内地参加《中国好声音》节目，演唱《独上西楼》，一开口宛如邓丽君原声再现。剪不断，理还乱，是。别有一番滋味，在心头。其实张雨霞不仅唱邓丽君的歌《惟妙惟肖》，华语流行音乐她几乎都会唱，而且丝毫不输一些有名气的歌星。尤其是她演唱王菲的这首《传奇》，当张雨霞开口唱出第一句，就引发了全场尖叫。只是因为在人群中多看了你一眼，再也没能忘掉你容颜。想着然能有一天再相见，从此我开始孤单思念，越相信我们前世有缘，今生的爱情故事不会再改变。你认为这位来自宝岛台湾街头盲人歌手张雨霞唱得怎么样？请在评论区留言说说你的看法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分享，感谢你的观看。